女孩在古代造出了一台滚筒洗衣机，一天能洗半个月的衣服。这个呀是洗衣车，用手摇这里，它就会转起来。这个呀可比手洗干净多了。女孩的发明在杂役房解决了很多劳力，可没想到管事的看她不顺眼，竟然惩罚女孩去刷马桶。别人洗2个，她就得洗一大堆。等到了晚上睡觉时，女孩累得腰酸背痛睡不着，便起床在一旁找到很多废料，然后趴在地上专心设计图纸。等到第2天早上，一个自动刷马桶机就展现在众人面前。花木吉，这是你干的？这个是我新发明的自动刷马桶工具，把木棍和马桶放在一块儿，在木桶里面灌水的时候啊，这个水会在马桶里面4面8方的喷水的。在推动的同时，这个巨大的马桶刷还可以在马桶里自动的洗刷。可管事的哪懂这些东西，一脚狠狠地将马桶机踹翻，然后罚女孩顶着马桶机在院子里跪着。晚上等到管事的睡着后，女孩又悄悄地制作起来。隔天，女孩真的做出了一个自动刷马桶机，可众人都没有见过这么奇怪的东西。在经过女孩展示马桶机的速度后，这下就连管事的都对她连连称赞。可让人万万没想到的是，接下来女孩又发明了一个伸缩晾衣架。你这是干什么呢？这是？对呀，你这干什么？这是自动晾衣架，不过我还要做些配件操作它们。晾衣架。在经过几天的制作后，一个全新的伸缩晾衣架就此完成。我做的自动晾衣架已经做好了。我的老婆，你真是太棒了！